哎，你好，您这异响啊，就这个是腿部美腿对不对？我们手伸到下面去，这个把它抬起来对不对？抬起来我们肯定这样可以放上去啊，会看到这个东西对不对？当然我们油拿来啊，拿点油啊，润滑油之类的，像这个杆子里面哈，这个地方上点油，啊拉一下，这个地方上点油，啊拉一下，就等于交接这里面上点油，这个地方上点油，这一样，左右两边一样的，上点油。这个地方上点油，这个地方上点油，拉扯一下，拉扯一下，那这里面都上点油，啊，这里面一样的地方，这都上点油，左右拉扯一下，啊。